妈那床跟他重修一下，本来洗的搬砖烂的凉快，但你是跟他爸呀，他又不肯罢课。那个搬砖烂那个人，其实也不冷，也不冰。把那个推出来噻。嗯，推出来。快弄弄弄开进来了喽。那晓得，那肯定睡醒了，起来了。妈，那个桶桶也不要了，给我给他买一双烂的。那是不要的噻，那个不要的。他还弄成红色，不准备洗的。我们两个多啊，给他不丢了。棉水也不要了嘛。那棉水是我们那个。好的也不要。那是我结婚那棉水了嘛？还是我结婚那个？晓得还有几床？要拿出去晒一下。那个弄去晒是不是？那个丢了，不要打。把排骨衣服脱了哈，那两个都看到哈。要得。排骨，来。坐起。哦，对了，只有你最听话，妞妞不听话。啊，排骨听话哈，来脱衣服，把衣服脱了哈。那个工人呢，在那才裸奔。你看吧，作业姐来了，今天是18号。耶，妈起来了哇，听到这说话了。起来。想给你家。哦。衣服又穿翻了来了。电梯也够了，还要个财务也过来接我。来，你的龙头拐杖。哪个没得？你那个全部是些金金网网的。看到我，我晓得。那衣服洗吗？他穿都没穿那个衣服，干净的。没洗我都要拿去洗了，洗干净的都不行。我说洗啊，转的你得洗。那你还是光弄去洗，光没得那个。看国外还没拿洋葱啊，走。他还拿了嘛？还有啥子嘛？那天是那天你给我手机捡的，那个咋个的？有些不要的，手机丢了。捡的帕子是他的，反正是他。就是那个吗？啊，拿去走。嗯。我昨天才买的葱子。啊！哎，好像穿稀了嘛。说的是我们。谁不过懒得生你的走。走。我说的是我们。要不要嘛？要买的砍回去嘛。啊呀，你不过懒得生你的。你恁个大的家务事，你还在那家跳到那家。得不得行，个人走。走就走嘛。我走在前头。走啊！你前头走，我都来呀。来嘛。这个太贵在的。来了那些该洗的，等一下我弄起来洗一下。他那个实习哪样嘛？一天，帕子，那个毯子五六叠大的，那个不洗要得嘛。他帕子还多哎，他比我的帕子还多哎。你不看来了，他有点牛哎。喊你坐那下嘛，坐床上去。坐那个。这个好的东西吧。不是雕塑吧椅子的，你那个老婆哪个恁个怪呀？不是那个是雕塑吧起坐的。他那样也好，那样也好。妈去面麦去西方。啊。去面麦去西方。哎，你没去了，你没去了，我去了哟。要得。哎，上次还是我婆嘞，哥哥没的。嗯，喂，乖小孩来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，乖小孩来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，摸他摸他，乖小孩来的，哈哈哈哈哈，排骨多摘哈，来来那些都不用，只是他那个枕头，他那放到那哈。跟他对着拔高哦，他那个能够拔起来。我拔，这个牙拔的面还是要。没拔。那就是那个床垫，那个席子是翻转的，那个睡出个边。现在那个屋都已经腾出来了，以前那些东西都已经卖了。我那番茄都要下鸡蛋了。他不洗了少大了吗？啊，但那都跟他不掉那个噻，不掉袋噻。晚上把一些垃圾拿出去倒噻。
番茄和鸡蛋炒一下，好吃。面面那个汤是好烧下来的。汤是很厉害的地方，弄个几个人了。好了。喂，妈，她吃不吃番茄？好了，可不吃嘛，你看嘛。番茄。那个番茄糊了，稍微再舀点点。接下来把奶奶端进来，我奶奶掉。谢谢酸姜，酸姜啊，哎呦！你要吃麻了，给你端到你面前来。给我，给我跟我老娘两摆龙门阵了。还有汤，奶奶锅里还有汤。那面还是不是你的稠的？面呢？好久没洗了。那时候养你回来的时候，他都把它吃了。你我奶奶想吃啥子噻？你想到她想吃一下鱼生。妈，你想起来啊？我吃的鱼生给我。我们开玩笑。到真的吧？那我们的，那我们的就不会不会吃。啊，昨天问他那个，他吃了是吧？吃的鱼生。我说你们要出去做生意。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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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排好的，安排。嗯，我也是，我也是。